Valerie, viens dans, on te met. Ladies and gentlemen, on my right, Wang Zhengming of China. On my left, Lin Dan of China. 中央内台，中央内台，观众朋友，现在我们继续请大家欣赏2001年中国羽毛球大师赛男单半决赛。这场比赛是由林丹迎战队友王征明。场上在屏幕上方穿着黄色运动服的是林丹，穿着黑色运动服的是广州选手王征明。这是王征明第一次打进中国大师赛的四强，也是他在超级赛当中最好的成绩。那么林丹呢，大家都很熟悉，而王征明也是中国羽毛球男单的一位希望之星啊，他是一名90后的选手，但是在不到20岁的这个年龄已经表现出了很高的技战术水平。今天这场比赛我们也来欣赏一下两位高水平选手，两代运动员，有可能是中国男单的两代领军人物之间的一场较量。当然现在王征明从整体实力上和林丹相比肯定还是有相当大的差距的，还是会有一定的差距的。不过林丹这次比赛呢也都打得非常辛苦，多拍拉掉。王征明要想给林丹一些威胁的话呢，他在场上还是必须速度要快一点，把年轻队员的这个冲劲儿打出来。不管最后结果怎么样，在一开始要把自己的最好的速度表现出来，打出来，至少给对方一些压力啊，这样才能够有点机会，虽然这个机会也不会太大。如果就是很正常很匀速的和林丹拉掉的话，林丹再一变速他又防不住啊，那么就会这个比赛就会形成一边倒。作为一个年轻队员去冲击老队员的时候呢，首先他的这个冲劲儿和拼劲儿上啊，如果这方面你再去占不了上风，技战术上肯定是下风的，那么这个球就不好打了。
7-3，还是四分。另外一场半决赛呢，是鲍春来对陈龙，陈龙也是进步非常快的一个选手。勾得非常靠边线，王德明虽然是回到这个球，但是回的质量太差，这球挡得非常好。这次从男单比赛来看呢，陶飞克、李宗伟这些名将没有参加，林丹的签运并不是很好，第一轮就抽到了朴崇焕，他经过苦战取得了胜利。那第二轮的对手实力相对弱一点，赢得比较轻松，但是在对阵胡云的时候，第一局他曾经是18-20面对对方的两个局点，但是他顽强的顶住，22-20反败为胜，最后2-0胜了胡云。第二局是21-15，这样他才进入这场比赛。那王征明的前几场比赛呢，也是打得非常出色的，他在16-8的时候胜了队友杜鹏宇，21-18，22-20。这个也是很体现两个人的实力，就是大家都非常的接近，尽管杜鹏宇比王征明大2岁。然后在8-4的时候，他又是2-0淘汰了韩国的老将李炫一，21-18和21-17进入了今天的四强。11-4，林丹领先，到了第一局的间歇。这样球呢，王征明还是显得求胜的欲望不够。面对林丹这样的顶尖高手，缺乏信心和一定的斗志去冲击对手。这样也使得林丹打得非常的自如。当然从这个选手上来看呢，两年一波嘛，这个中国羽毛球一般是两年一波，林丹和王征明和林丹得差了4波运动员，不是同一时代的，他还是一个青年队的年龄，但是已经表现出了比较好的上升的潜力。因为王征明给林丹的冲击不够，所以林丹在场上呢打得非常的自如，每一次出手都很自信。好球，这个球搓得很漂亮。
这是王征明今天第一次在场上来表现一下自己的技术。林丹愉悦，但是这个球也已经接不住了。挡网，掉到往前拉开对手，带停顿的一个放网，再掉对角上网勾对角，但是林丹的防守不错哦，最后在底线判断失误。那这两分球王征明打得不错啊，上一分和下这一分开始敢于在场上去表现出一些自己的技术方面的东西。那也控制一下节奏，马上接下来这一分，让对方刚刚上来一点的气势啊，又受到了阻碍。王征明是来自广州的一名选手，广州呢，大家也都知道是羽毛球运动非常普及非常受欢迎的一个地区一个城市，但是过去并没有特别多的顶尖的选手，就是特别顶尖的，除了像国家队的吴云勇这样的国家队的选手，很顶尖的没有。那现在王征明呢，还是让人看到了一些希望，一个踢杀对角，半场球林丹的防守能力我们也知道他是很突出的，这个要想把林丹的防守突破本身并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情。从这一段的几分呢，逐渐的王征明开始进入状态，开始敢于在场上去发挥自己的技术。刚才我们看到王一涵啊，王一涵在前面的一场半决赛里边0-2输给了拉斯姆森。球出底线，王征明呢，在这个网前有些处理球上，他能够体现出他的技术，手上带停顿，这样造成对方判断和启动都会有点麻烦。而且他本身他的个子也比较高，所以后场的下压呢也是很有威胁。劈对角，好球。起跳在正手的底线，起跳劈对角已经连得两分。他这个球呢，动作也是很有欺骗性，因为没有特别大的转体动作，对方需要照顾直线。林丹的突击。球往前的出手啊，出手非常快，但停顿的，有时候也经常能够欺骗到林丹。林丹这一拍点杀有点勉强。那比分追到了10-13。球这个接杀不错，哦，好球，漂亮！
起跳劈掉对角。看来还是林丹对王征明不太熟悉，包括他的出手和球路，所以林丹经常判断错误。王征明在场上这一段打得非常好。林丹在头顶劈掉对角，这个球的质量比较好，靠近边线。而且前面有直线的配合，王征明的位置有些过于偏反手的位置，正手空当比较大，移动的距离需要很长。现在是14-11。男单的主教练夏轩泽，这球搓往前的动作出来的太早，林丹已经判断出来了。而且这个球呢比较圆网，他在这个放网的时候给对方的时间比较充分，林丹挡对角的时候就有意识挡的圆网一点。斜线，王征明正手的空当显得有一点大，林丹也试探出来了，这是一个弱点，对方的弱点。林丹现在在羽毛球队里，越来越多的队员管他就叫，现在叫丹哥，所以已经从这个称呼的变化上已经看出了他的年龄的变化，从过去一个年轻队员现在已经变成老队员。王征明运用对角线，无论是在往前挑对角线，还是头顶回对角线平高球去压对方的正手后底线，都是后场底线都运用的比较多。
从场上来看，这条线路也挺成功的，经常给他制造机会。球出了底线。Service over 18-12。要求太高，结果球没有过去。林丹是可能意识到王征明的网前技术还不错，所以在很多时候在挡网的时候有意识挡远网，让对方网前技术的优势无从发挥。随着林丹还有蔡云、傅海峰、包春来他们的年龄逐渐的增长，可能有些人已经开始意识到了中国男队的后备的问题。现在应该说中国男队的后备情况还是非常乐观的，在单打方面呢，像1989年到1990年的这个年龄段，队员的条件都非常好。球出界，21-12。林丹是赢了第一局。好，双方回到了场上，我们继续来看林丹和王征明这场男单半决赛的争夺，胜者将进入2010年中国羽毛球大师赛决赛。第一局比赛21-12，林丹取得了胜利。一开局呢，王征明比较紧张，没有很快的进入比赛状态，大比分落后，但是中间呢，他逐渐的展现出一些自己的技术特点。林丹可能也是对对手并不是像对方对他这样了解，那有些球呢他抢得太快的情况下，结果被对方线路的变化给骗到了，之后林丹比较注意避开对方一些技术特长，比如说对方的网前比较好，而且对对方一些线路呢也有了准备，在后半局没有再给对方什么机会。
球突然的一个轻杀，林丹呢没有准备，准备的不是很充分，没有对准这个节奏，挡对角的时候出界，主要还是这个杀的落点出乎林丹的意料之外。杀了林丹两个近身球，一个杀在正手小对角位置，一个杀在反手区。王征明现在3-1领先。球很果断，挑到对方的底线，反拍底线的时候啊，往前抢网。王征明在往前动作上还是有很多停顿，这样他有一定的欺骗性。往前出手特别快。林丹这一段显得不太积极啊，而且给对方往前表现的机会太多了。王征明往前技术还是挺好的。出界6-1啊，现在7-1。发球没有进去。Service over, turn seven。对角放网再突击，好球。林丹突然的在杀完了之后很果断啊，这就是一个很高水平的运动员，当他启动突击的时候就非常的坚决。从第一拍的正手劈对角到上网之后再挡到网前，然后在后场中路起跳的进攻杀对角线，一旦启动之后，这个攻势就让对方无法摆脱。不过我们看到王征明呢，这两个膝盖也都打着一些固定，有一些保护的措施。那对于这些年轻运动员来说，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身体的训练，身体方面不要出伤病。好球，哦，这球丝线示意界内，但是主裁改判。5-7，林丹。这球确实界外。
来自日本的主裁还是看得非常准。主裁一般还是不轻易改判四线的判罚的。好球。好球，这球林丹抓得很漂亮，反拍挡完了往前之后就判断对方会推，抓推球。其实王征明在一开始手上还是有一个假动作，看上去像放网，但是林丹这一次没有上当，所以假动作有的时候如果没有欺骗到对手的时候呢，你这个速度就失去了，反而是给对方做了菜。Seven, eight. 林丹也是在上网之后反拍推对角，出手很快，对方完全没有判断。这球失误的很比较草率，球打的这种失误很无谓。好球，连续两次反手往前，林丹都是非常快的出手推对角。林丹头顶杀直线，这个是他一个经常得分的一个线路，杀完直线之后他上网非常快，而且很少看到有对手能够在这种接杀上能够挡到对角，因为他的杀球的落点和速度都给对方的接杀制造了麻烦，基本上看不到有人能够挡出对角线，所以他往直线上冲也很果断。10-8，林丹将比分反超了2分。Go. Service over. 9-10. 这段王征明被对手追上来呢，主要还是出现了一些无谓的丢分，有个2-3分，再加上对方几个主动得分，因为对方本身就比你强，你无谓丢分，有个2-3分，对方一下就拉开了，一下就能够连续得分，就追上来了。11-10。林丹领先到了第二局的间歇。双方继续比赛。
这个时候王哲明有一个变数，一看对方挡的质量不高，紧赶两步上网将球扑死。因为王哲明平时和林丹可能打得非常相对少一些，所以林丹对对方一些进攻的习惯不太了解，那今天他防守呢还是出了一些漏洞。但是王哲明这次比赛通过前几场球已经证明了自己，特别是战胜韩国老将李炫一的这一场已经说明了他的实力。半场球到了林丹手里，确实是没办法。这是林丹一个比较成功的手中反击，因为他的防守特别好啊，接杀挡网的质量很出色，所以对方杀完之后上来这一下呢，下一拍的处理总是没有那么舒服，而他抓你，只要你不是回放挑的这一拍或者推的一拍呢，他抓的能力很强。球出了底线。Service over. 12 all. 杀的落点非常好，而且正好是对手正在向正手方向移动，给打了一个重复落点。球出界，14-12，比分拉开了2分。中国队男单的另外一位教练李志峰，因为中国队呢现在男单的主教练是夏轩泽，他自己个人在当运动员的时候是一个进攻比较突出的选手，所以在他执教之后肯定也会把自己的一些风格灌输给年轻的队员们，会比较强调他们的进攻。这球挡半场挡网没过去。林丹在拿下第一局之后呢，第二局他也是有意识的把这场比赛当做一个训练的一部分，在场上当做一场训练比赛一样，在尝试一些球路和打法。所以林丹这个球员呢，是一个比较有想法的一个队员。从他年轻的时候就是这样。14-12，王哲明还是通过网前高质量的回放网，造成对方回球不过。
他是中国队的队医。其实林丹呢知道对方往前的技术比较好，但是他有些球呢还是有意的往对方的往前送，所以这可以看作是他把这个第二局比赛当作训练的一部分。当然对王征明来说也是一样，他也平时训练比赛和正式比赛当中和林丹相遇是不一样的，再加上他这样年轻队员很能够和林丹在正式比赛当中相遇的机会还是不多。在过去15-14，反超一分。哦，关键比分，心态，王征明还是心理压力比较大，在面对林丹的时候。林丹的这个回放的质量特别好，尽管对方已经盯在网前，但是由于他回放的质量特别高，所以对方想扑但是没有办法，没有触网，而且球是打到了界外，球滚网。林丹的反击啊，非常漂亮。18-16。这个球呢，一般攻完之后，攻的这一拍对林丹的如果威胁不大的话，他挡完之后，对方反而上不去。而且一般人在来不及的情况下上到网前，都是想着挑或者推对方的后场，林丹一般都来抓这一拍，抓的很准，他也有这个能力，关键是这个能力很强。所以这场比赛呢，我们看到王征明在前面有些杀球呢，他以轻杀为主，主要是落点找林丹比较不太舒服的近身的位置，轻杀之后他重心还原比较快，不像重杀还原慢，因为有的时候那样的球反而效果好。而且这场球呢，这林丹也是在拿下第一局之后第二局这么开始跟对方打，打到16分之后，16-15的时候，王征明心态有一些变化，发球和接发球两个失误，16-15的时候发球一个失误，16-18的时候接发球直接失误，最后林丹还是先拿到了长点。这个球可以看出呢，林丹比王征明目前还是综合实力还是要强一些，而且王征明在面对林丹的时候还是在信心这方面还是有些欠缺啊，所以林丹对这场比赛整个的节奏的控制啊都非常严密。
这个球做假动作带停顿的放网不太容易，因为对方是软挡过来的，没有什么力量可以借，而且离球网很远，对方挡的挺远网，所以带停顿这一下人手上是基本上不发力的，这个球很难过得去。王哲明回球出了底线，这样林丹是以21-17又胜了第二局，这样他就2-0战胜了自己的队友王哲明。林丹率先打进了2010年中国羽毛球大师赛的男单决赛。好，观众朋友，那么这场2010年中国羽毛球大师赛的半决赛，我们就请大家欣赏到这儿。是洪刚为您解说的，谢谢各位的收看，再见。观众朋友们，下午的比赛结束，咱们即将告别，大声喊出我们心目中球员。